太可爱了，真的很有天赋。而且孟桃呢上来也是先这个热热场，让大家对这个东北口音呢逐步的习惯起来。马上就让我们掌声有请宋小宝。大家好，我是宋小宝，今天来这里心情很美好，非常开心能来到美丽的青岛。我觉得呀，今天的服务专场找我来就对了。为啥呢？宝哥这么多年呢一直从事服务行业了，从96年开始当过服务员，当过传菜员，后厨房切过墩儿，伺候过厨师，要不是因为我师傅，我早当服什么啊，要不是因为我师傅啊，我早干上厨师长了，我是服务员呢。但是说实话，宝哥那时候属实没什么技能，就一俩字儿啊，勤快。天天呢帮老板的鱼缸换水，换一次40多桶，天天换，天天换，天天换。后来把老板都换急眼了，小宝，你能不能长点心呢？你换的水都比我那鱼都贵了。再说了，哪有这么换的？那鱼也需要休息呀。干点脏活累活都无所谓，我不怕吃苦，我就怕遇着难缠的那些个顾客。我也是上菜，手上也是有油。我没这么端，我也没这么端，是吧？我是跟手驮上来的，但那大哥眼睛真细呀，我这么放的时候，大哥就这么瞄着，哎，有印儿。咋办呢？急了，跟我吆五喝六的，去，把老板找来。这桌必须免单，我来的一桌朋友敬一圈酒，没招喝吧。这一圈下来我醉了，我晃荡上大哥辈了，我夸夸跟大哥说两句话，我说大哥欺负服务员你可真行啊，啊，来的一桌都你朋友吧，也就你能干出这种事儿来。那在我们服务行业要不出现你这种人的话，俺们干起这个活啊那都老一贼了。大哥问我一句，跟我演小品呢？我说咋的，上来就给我来个好腰跟按地下一顿摩擦，后来给我摩擦转行了吗？然后啊，说良心话，我现在看到所有人再有人欺负服务员，我就看不过去。头两天我跟朋友一起吃饭，服务员到最后的时候，忙活到最后了，把菜汤撒我哥们裤子上。我哥们刚要站起来，我说：“哎，坐，烫着你了，心疼裤子不行，你买一条，买10条，能要吗？”我也不能买呀，对不对？这也没欺负人，钱也省了，油又没撒到我身上，皆大欢喜，多好啊！后来不就改行唱二人转了吗？我发现喜剧这个行业也是个服务行业，但是剧场里的观众更难伺候，
那时候我就清楚记得，有个大哥来剧场看戏，穿一个黄色的貂，坐中间，刚入秋他就穿上了。我也不知道向我炫耀什么，我上台的时候给我摆了三排啤酒，每一个啤酒上面插了一个100元大钞，让我喝。宝哥不能喝呀，我也不会喝酒啊，不喝不给面子。我大哥你干啥呢？钱是万能的，我告诉你，我说我不能喝就不能喝，所以我能光拿钱吗？大哥说不好使，说啥都不好使，不给我面子就是不好使。我没办法了，我说大哥那不行，我给你唱个歌吧。不听。我说给你跳个舞，跳个溜。跳了6分钟的溜啊！我说大哥，祝你溜溜大顺。大哥还是不依不饶，不行，我大哥非喝不可吗？我要非喝的话，我先问你一下子，我要喝多了骂人的话，你能不急眼吗？我不想再转行了。人呐，没办法，有的时候从事服务行业，多多少少都要经历受一些这个委屈，很正常。但我很幸福。我也很开心，到现在为止我从来没后悔过，因为我知道会给别人带来快乐，我也快乐。有一次在剧场正演出呢，一个父母带着女儿找到我了，我可找到你了，我吓懵了。我咋的了？你别害怕。后来我一了解，孩子得抑郁症了，由于经常看我的作品好了。那个女孩捧个鲜花跟我说，小宝老师，你就是我生命里的一道光。我想这就是我的服务理念，把别人照灯亮，把自己晒去黑。都说什么生活的意义呀，工作的意义呀，这不也是一种意义吗？服务人精神世界也是一种服务，对吧？对，能够让你们在最不开心的时候能够笑出来，你们开心我也开心，喜剧演员嘛，图的就是一个皆大欢喜，多好。我是宋小宝。我们同时也有请本场的所有嘉宾一起上台，有请。刚刚我们那个宝哥作为我们喜剧界的前辈，最后那段话我们每个人要往心里去啊，我服务好观众。但是呢，本场虽然是开玩笑的方式，也是认真的对身边的服务行业的从业人员们表达感谢。我们的生活便利是离不开你们的，谢谢各位。也再次感谢本场的所有嘉宾，所有的观众朋友们，海天好友，好鲜好美味，我们下期专场再相会，谢谢大家。微信搜一搜效果，来现场看脱口秀，期待。